他说：“请问三十心念牌位是否可以叠在一起放？这个牌位要是叠在一起，我看到曾经看到过，放在一个盒子里面。那么你要想一想，牌位是很多很多众生众灵在那里。”啊，你都叫他躺在那个地方啊，把他挪在一堆，我相信他挤得也很不舒服啊。就这个道理。啊，一定呢要给他立起来。啊，立起来如果太多了怎么办呢？啊，他一排一排的。哎，也都贴出来，一排他有架子。啊，架子两面都可以贴。啊，那就贴很多。啊，他十几排可以放在一起，啊，但是他一定是站着在那里，而不是把这个斜的牌位啊放在一个纸盒子里，啊，放在一个抽屉里，这个不好，啊，总而言之呢，佛教我们一起恭敬，啊，恭敬心去处理就对了。世间法也如此，你看《礼记》打开头一句，去礼曰无不敬，啊，对于万事万物天地鬼神都要有恭敬心，啊，这个就对了。